45亿年前，这个星球上只有一片汪洋大海和一群古老的大鱼。从出生开始，他们就从没忘记。你还记得我吗？我叫春，我来自海底世界。我是海岸边那条红色的海豚，我妈给我取名春，她希望我以后接她的班，掌管海棠花的生长。我们掌管着世间万物的运行规律，也掌管着人类的灵魂。所有人类死后的灵魂都藏在这儿。我一定要救活他。你根本无力回天。快，你必须从这里飞上海天之门。春，快走！快飞呀！海天之门开！从登上这艘小船开始，我就知道我的命运改变了。